粉丝来信，爱豆翻牌，欢迎大家收听哇哦大牌来信吧。今天的大牌嘉宾会是谁呢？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借助声音的力量，跨越时空的距离。Hello， 大家好，我是徐子音。我的最新 EP In 中的主打歌 Vibe 现在已经在各大平台上线，以及单曲浪漫爱，希望大家多多收听。他是魅力闪耀的舞台歌唱全能选手，对美声6年的探索造就了如今的超强实力。他是演艺界的新锐演员，科班出身的表演技巧与自身天赋带来了深入人心的角色形象。他是优秀的唱作人，作词作曲样样精通。他就是本期的大牌嘉宾徐子音。牵我的手，我知道你会带着我向前走，我不需要天长地久的承诺。徐子音你好，最新发布的原创单曲 Vibe 大受欢迎。通过这首歌，你想传递出自己怎样的人生态度呢？其实整首歌我希望传达的还是一个比较明媚的感觉，然后就像自己现在的状态一样，是处于一个正在蹒跚学步的小鹰的那种状态。对，我其实写这首歌的时候，脑袋里的画面就是这样的，因为鸟儿在第一次飞翔的时候，它需要一段俯冲，然后纵身跃下悬崖之后才能学会飞翔。对，这首歌其实主要的目的就是想要表达这种展翅高飞之前的冲刺的这种感觉。给听众朋友们发个小福利吧，能不能给大家清唱一小段？好呀好呀，清唱 Vibe。 飞奔向云海，翅膀展开，现在住在舞台。在这次新发布的翻唱歌曲里，你选择了周杰伦作曲编曲制作的《浪漫爱》。在这么多的曲目当中，你为什么选择了这样一首歌呢？因为第一是情人节发的歌嘛，所以想要找一首甜甜蜜蜜听起来开开心心的那种歌。然后其次是《浪漫爱》这首歌，其实我第一次听到的时候就有了改编的想法，就是把它改成这种不插电的版本，然后以吉他为主的这种改编方向应该会很好。而且主要是跟制作老师也沟通了一下，就是属于一拍即合的那种，就是我们的整个对这首歌的改编思路是一样的。然后当时自己试着哼了一下，发现效果也蛮好的，所以就选了这首歌。而且这首歌的旋律其实真的写得非常的前卫，就是现在听也完全不过时的一首歌。《浪漫爱》这首歌中有一句歌词是：我不需要海枯石烂的温柔。我不需要海枯石烂的温柔，只要你每天。你自己的爱情观也是这样的吗？我的爱情观应该偏理性，就这样说是不是有点负能量？就是我不是很相信爱情它可以长久的存在，因为它只是你体内的荷尔蒙在作祟，所以一般情况下可能也就1年半，就是它是有科学依据的时效期限的，所以剩下的更多是一种陪伴和一种责任。对于我来讲，可能我的爱情观会比较偏理性，我不相信有海枯石烂的温柔，不是我不需要。可能比起这种承诺方面的东西捆绑住2个人的，更多的还是一些责任和更接近于亲情的东西吧。你刚刚有提到说你是一个比较理性的人，你觉得这种理性在你作为艺人的时候会有怎么样的优缺点？理性的优点是可以摆清楚自己的位置，就是能认清自己身处于什么样的状态，然后能够始终让自己不论处在什么阶段都能保持一个比较低的姿态。然后缺点就是有的时候你会把自己放在一个过低的姿态和预期上了，会过分认清事实，反而会有的时候会自己打击自己。这是我自己想要改进的地方。对，就不要看得那么现实，偶尔还是要做做梦。作为演艺圈的全能学霸，你身上有许多标签，
比如演员、歌手、创作人、美妆达人。如果一定要给这些身份排一个序，你会怎么排呢？在我这里，演员和歌手应该是并列第一的。对，这两个都是我想做并且在做，而且一直会做的东西。其次是创作人，因为确实我现在的创作能力还处于还在摸索的阶段，还有蛮多东西要学习。对，所以道阻且长。然后美妆达人应该放在后面吧，因为现在还处于副业的阶段，总有一天，应该会朝着更大的方向迈进吧。对，但是也会一直坚持。就是变美嘛，女生都喜欢能让自己变美的东西。其实钻研这些东西怎么说呢，是给我生活带来幸福感的源泉。就是包括化妆这个过程也好，然后让自己变美变好这个过程也好，都是可以让自己更有成就感的东西。就是当你每天早晨起来，给自己化一个美美的妆，你这一天幸福感的来源就有开始了，就是我的成就感就有了。对，是一个可以提升幸福感的东西。在你的成长过程中，你觉得谁对你的影响是最大的？能不能举例说明一下，他对你有什么样的影响呢？影响最大的应该还是父母吧。对，让我非常坚定的先搞好学习，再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对，我觉得还蛮重要的。因为对于现在就是这个社会来讲，其实确实很多时候文凭这个东西已经变得不那么重要了，但是你的知识积累和你的见识，我觉得对于一个人来讲，无论他后面走到多远的地方，就是这些基础性的东西，就是不管他处在什么样的位置吧，你的知识和积累是让你走得更远的前提。其实对我来讲，知识可能更多的不一定是专业上的某一些很细化的知识，就是学习可以让你更清楚地认识这个世界。你想要在这个世界上生活之前，你必须得了解这个世界。这是我认为为什么学习这么重要的原因。对，感谢徐子英的真诚分享，相信大家已经被他真实的人生态度所打动，被他的才华四溢所圈粉。继续关注哇哦大牌来信吧，更多徐子英和粉丝的故事，下一期里我们不见不散。粉丝来信，爱豆翻牌。本期哇哦大牌来信吧，我们请到了歌手演员徐子英，先跟大家打个招呼吧。借助声音的力量，跨越时空的距离。Hello， 大家好，我是徐子英。在上一期节目中，徐子英为我们分享了她在新歌创作中的幕后故事，以及她对于浪漫爱情的理解，更为大家披露了不少关于她本人的小秘密。本周我们将继续解锁粉丝关心的其他新鲜事儿。徐子英你好，粉丝们都叫你肉肉，是因为你很爱吃吗？不是，这是天大的误会。我的英文名字叫 Rhoda， 这是我爸爸给我取的，就是在我出生之前伴随着我的中文名字一同诞生的名字，然后他们从小就是叫我的英文名字。然后后面呢，在初中开始会在网上传一些翻唱，然后传翻唱的时候用的网名就是 Rhoda。 然后那个时候呢，就有一些喜欢我的朋友，因为每次打英文都很麻烦嘛，然后就用中文音译它，就变成肉大，就这种肉肉，所以肉就这个从这个时候开始就有的这么一个昵称。对，在享受美食的同时还能拥有好身材，是很多人的梦想。有什么减肥小妙招可以推荐给听众朋友和粉丝们吗？我属于特别不爱运动的人，就我的运动来源是跳舞还有走路，我特别爱走路啊，这是个好习惯。然后不会去特别限制自己不吃什么，因为那样会不快乐。对，就是减肥最大的阻碍是让你不快乐，所以还是会吃自己想吃的东西，然后会控制量。但是还是比较庆幸的是，我本身不爱吃碳水化合物和一些油炸的东西，所以如果说有特别就是那种小 tips 的话，还对于我来讲可能是就是吃饭之前先吃菜，先吃水果，然后等你蔬菜和水果吃的差不多了的时候，再去
把你的筷子伸向肉，最后你觉得还没有饱的话再去吃饭这样子。然后我自己会买很多那种吸油的那种纸，就是专门用来吸煲汤的油的那种纸，现在就是很方便就可以买得到。因为最近就是因为我还是吃外面的食物比较多，然后外面的食物不可避免的它会比较油，所以都会就是随身带一包，然后反正去吸一下，这样子还挺方便的。我们这里有看到一位粉丝留言，我先来读一下。他说看到了那个为了梦想坚持努力的你，那个并不是那么懂得表现自我的你，那个相信只要努力就会被看到的你，也让他想起了很努力但是还没被看到的自己，所以他想要为你加油，正如为自己加油一般。你自己是如何理解偶像的力量的？在我的理解范围内，因为我自己之前也有过偶像，就是也当过追星女孩，他们给我带来的影响是，偶像可以让我每天都想变得更好，都更努力地朝他们靠近，是想让你变成一个更好的人的原动力。对，所以我还挺欣慰的，就是我也变成了我当初想成为的样子，给大家带来了很多的能量。然后就是努力这个东西，其实我之前也说过，努力这个东西并不是为了要有结果，就是为了让自己不后悔而已。我不知道是不是所有人都跟我一样，但是我一件事情没有达到预期的结果，如果是因为其他的原因，我不会有遗憾，但是如果有可能是因为我不够努力的话，我会非常遗憾。所以不管你的努力有没有被人看见，只要你自己看见了，你自己不后悔就够了。对。你觉得作为公众人物或者说偶像，跟粉丝之间应该保持怎样的相处之道呢？我希望跟粉丝之间是一个共同成长的关系。对，就是我伴着粉丝成长，粉丝也伴着我成长，然后互相扶持，互相给予彼此力量的这么一个关系。相比较发微博、发微信，你觉得写信有什么不同呢？书信怎么说还是会更能传达一个人的情感吧，见字如面嘛。书信还是比现在当下的一种电子信息更能够传递出你写这封信的时候的情绪，还有这个信的主人是一个怎样的人吧。以前有收到过粉丝的来信吗？印象最深刻的是哪一次？还蛮多的耶。我近期印象最深刻的是也是粉丝的来信，然后他给我科普了他们粉丝之间组了很多 CP， 然后他给我科普了大概2页纸的 CP 就是他们的 CP 是怎么样组在一块怎么样发糖的，还有 CP 名这种东西。对，我觉得好神奇哦。然后粉丝自己磕他们粉丝之间的 CP， 对吧？你也觉得很不可思议吧？我也觉得很不可思议，而且他们的名字都特别诗意，你知道吗？就是那个 CP 名大家都非常了不起，我感觉不远的将来都可以看到粉丝之间互相写 CP 文了。节目组近期也收到了很多封粉丝来信，我们已经请徐子英从中挑选了一封，并亲自做出回应，让我们听听他们都说了些什么。这个是秃肉肉徐子英 from Hair 肉团。我知道这个粉丝朋友，这是个海外的粉丝朋友。好，秃肉肉哈，这次是我第2次写信给你啦，叫我嘿，韩文的嘿就行。嘿嘿，上一次的信是托其他肉团送到你手上的，这次也让星空帮我寄过去的，哈哈。他这位朋友很喜欢用颜文字表情。我是你的马来西亚肉团哦，我写的字还是挺乱的，实在对不住啊，肉子。不会蛮还至少还挺工整的，不是我看过最乱的信。希望你不介意。不知道我这封信会不会被你翻牌呢？许愿，好，你的愿望已经实现了。上星期刚刚考完试，结果才休息了不到3天时间，大2的第2个学期又要开始了。
前几天听你当特别 DJ 的时候说你在20岁的时候开始迷茫未来的方向，正好我现在也20岁，不确定未来到底会走哪一条路。由于没有确切的目的地，现在读书也总是一直感觉提不起劲，但是我不想这样，也不知道该怎么办。虽然一直抱着大学成绩要考好来的心态让自己好好读书，但是效果并不是很好，所以想要问一下肉肉，如果自己觉得很累却又没有时间来休息的话，要怎么才能调整心态？每次听你唱歌都觉得心被疗愈了一样，是吗？所有都对不起，最近你也在剧组努力拍摄，但是不要忘了好好休息啊，身体是最重要的，所以希望努力工作的同时也要身体健健康康的哟。其实我一直希望自己能像你一样努力，希望我能尽快调整好心态，和你一起努力变得更好。希望有一天我能在线下见到你啊，肉肉 QAQ， 在那之前我会努力变得更好的啊。然后提前祝你新年快乐，情人节快乐，哈哈哈。1月28日 from Hey 肉团，一封能量满满的信。看粉丝的信永远能够给我带来很大的能量，这可能是一种 give and take 吧。他这边提到说学业觉得没有动力，没有确切的方向，然后每天课程排得很满。怎么说呢，就是人生是一直在前进的一个过程，你现在可能在奔跑的过程中会很累，那你不妨停下来走一走。对，但是不能停下来，就是不能歇着，不能躺，但是咱们可以走一走。我还蛮理解的，因为疫情的关系，其实对于我来讲，我很多时候太累了，想给自己缓冲的时候，我会选择出去旅游，一个人到处走一走。但是疫情好像确实是失去了这么一个缓解压力的方式，所以还确实是蛮遗憾的。但是我很理解他这种感受，就是我在字里行间都能看出来他已经被压得喘不过气来了。所以我的建议是，你不妨真的停下来，给自己放一段时间的假。如果实现不了的话，尝试着给自己培养一些新的爱好，尤其是那些能够消耗你体力的爱好，就是在你课业压力繁重的同时多运动，或者就是不一定是运动，你早上起来多走走，或者多跑跑步，尝试着让自己的大脑去放空一下，不要去想着我压力很大这个事情，因为很多时候你的压力来源并不是事情本身，而是因为你知道自己压力很大，你不断的在给自己这么一个潜意识的提示。我一直在说的一句话，当你觉得自己不知道该往哪儿走的时候，就往前走就对了，就照着你现在做的事情一直做，就会有方向。对，因为最怕的是你因为不知道往哪儿走而停下来。时间是不等人的，你只要一直走，总有一天会有自己的方向出现。然后我对大学的理解是，我觉得大学更多的是给你提供一个平台，给你一个微缩的社会，去认识更多的人，去更多的了解你所想选择的专业和行业。对，所以有的时候不要给自己在学业上那么大的压力，然后更多的去交朋友，去认识更多的人，然后去尝试接触更多的事物。我觉得这个是在我看来大学里面比起知识来讲更重要的一个任务。希望上学们的肉团学业有成，考试全会，蒙的全对，然后不挂科，然后希望工作中的肉团升职加薪，2021大发财，有伴侣的肉团甜甜蜜蜜，没有伴侣的肉团早日脱单，大家都能越来越好。拜拜。感谢徐子英与这位粉丝的来信，希望大家都能在繁忙的学业和生活中找到适合自己的节奏，不负青春与努力。也祝徐子英的专辑取得好成绩，未来给大家带来更多精彩的舞台和作品。